该还没吃饭吧？我买了点吃的。我不饿，你自己吃吧。因为帮我，你抛弃了过去的所有，抹除了自己存在过的一切。你就当我是为了表示感谢。你确定我只是为了帮你？就算不是为了帮我，也吃点东西吧。嗯。你可不是无事献殷勤的人，说吧，还有什么要求？你帮了我这么大一个忙，酬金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但你我之间还需要一个契约。你不会觉得合同什么的对我有用吧？不，我们拉钩。合同都没用，拉钩就有用。拉钩也是契约，不管有用没用。合作愉快。